刚才有话甲我分享讲吼，以前的客家摸的房，客家人的房子也系刻苦耐劳，挺乡村的，挺乡市的哦。以下现在的客家人的话哈，现在的客家妇女，她保有原来的传统的美德之外，还要很积极、很阳光，讲帮善嘛，很积极、很阳光，还要很热情。我们来掌声来欢迎的现代的客家模样哦，来，我们掌声来欢迎。